我觉得挺好的，如果姐姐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转达祝福啊。晚安，妈妈。完美。二舅，下午开会时间他们都核对好了。嗯，都核对过了。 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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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爹的爹死你？问什么话呢？老板，那不在，依然姐来了，什么事吗？这给他，就说秦依然送的。撒呀！哎呦！哎，老爹果然不得了，下班比我们快一步，撩妹也比我们快一步。哇！ 这可是 SC 的限量版香水，已经绝版了。哇塞，爹就是爹呀！那我要偷偷的打开喷一下，再偷偷的放回去。啊，也许会沾染上老爹的一些桃花运，说不定明天小仙女姐姐就会冲我笑了。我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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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。哎。 什么味儿啊！礼物收到了吗？鸽子屎的味道如何？鸽子屎。 喂，这锅鸡宝贝啊，公司里有收到什么礼物吗？啊，那个限量版的香水。哦，好好好好好，我知道了啊。哎，鸽子屎味的香水，嗯，可真有你的。那是，敢放我秦然的鸽子，我得让他长点记性。
这三号是这真不错，是吧？七元八。秦大师掐指一算，你朋友那位小鲜肉是不是已经在溜走边缘了？可能是说的话太绝了吧。哎呀，那你得抓点紧啊！这小火苗燃起是需要天时地利人和，被掐灭也是秒秒钟的事儿。我说的那个是我朋友，口误，朋友。喂，蓝姨啊。小可，兰姨听说有一家西餐馆挺不错的，晚上你有空吗？陪兰姨快去吃个牛排。嗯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你怎么突然想起吃牛排啊？嗯，那个兰姨要，多尝尝不同的创意菜，到时候给家里的菜也翻翻花样。行，那一会儿见啊。嗯，快去吧，孝顺女儿。走了。嗯。尹小姐是吧？你好，我叫陈硕，是金阿姨介绍我来的。啊，蓝姨啊？对对对，我比较直接啊，咱们就开门见山。我希望我未来的另一半，我对他的要求就三点。帮你搜罗了一个最优质的金龟婿，这顿饭你好好吃。我看你就还蛮不错的。第二呢，我希望他温柔贤惠。婚后能够以家庭为主，相夫教子。你不要有心理压力，成就成，不成就不成。太好了，还有第三点，要会过日子，勤俭持家。这个太奢侈的女人啊，容易败家。就这些。这是光熙啊，帮忙给你挑的，他说一定适合你。这怎么了？我也跟你说实话吧，我的择偶标准呢，其实也挺简单的，就是希望对方又帅又能顾家，能做家务能带娃，不仅能照顾好我，还能照顾好我爸妈。最重要的呢就是省钱懂事，不作妖。嗯。好你个徐光熙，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在家呢。你给我等着。你不是感冒了吗？彻底好了？你如果来看我的话，我能好得更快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帮我选相亲对象？弟弟帮姐姐选相亲对象，不是理所当然的吗？我不需要。谁稀罕当你姐？我也不想当弟弟。陈森今天晚上不在家呀？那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